释看看喽。在我们的这个 OneNote 里面，它还有一个就是叫做答案，题目就在影片中，这个很好用。哎，你看我有在补充教材有没有？我写说从这里开始看嘛。实际上题目会出现在大概四分钟啊。好，我就先拉到四分钟就好了哈，大概四分钟这边。好，吸管放在这个瓶子上面。好，要提很好哦。好，然后它就会怎么样？接下来我要在它上面施一点魔法。不用碰到就会动，请问这是什么力？你看哦，有没有碰到就会动嘛？有没有出现题目？题目来了呢，在这里有没有？请问用的是什么？没有碰到的是静电啊，对啊，这是静电的关系啊。它前面还有一段了，有摩擦了，有没有？所以有些时候其实老师可以像这样子把题目就放在里面啊。那它题目有两种，一个是什么？一个是你可以用选择的。像我们刚刚那个选择题，你也可以用问答题，好，也可以用问答。那一段影片里面不限加几个题目，不限加几个题目，这样有没有比较好玩？对不对？同学在看的时候，他这边就自动跳出来。好，那这个部分的话，如果您要做编辑的话呢，您可以到这边，在这里。好，所以其实现在事实上有很多了哈，有很多这个。很有意思的东西哈，好，在这里有没有？我来编辑一下，给您看一下，您就知道那个怎么做。事实上不会太难，好，来我编辑一下。好，你看这是一段，这是来自影片的，对不对？好，你就看，你看新增题目，你就告诉他你的题目是什么，解答是什么，然后呢，影片的时间在哪里就好了，就这样而已。好，所以。对啊，就这样啊，这样不是很方便吗？你看下面的有没有四分二十秒？好，那这个呢？如果您是问答题，就是像这样啊；如果是选择题，你就加入选项，就继续加下去，它就可以选。好，就可以选。那这个其实对我们在以影片来讲的话，有时候你给他看一段太长哦，他可能注意就不专心了嘛。他可以把你的题目就出在里面，就蛮方便的哈。OK， 好，那最后就我们就到这边截止了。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嘛，齁。好，那我们上课都有提供。